各位弟兄姐妹平安，我是本周的消息特派员立恒，为您播报几则本周的消息与报告。本主日中午召开长职同工会，时间是在12:40，地点在松年教室，请长老、执事、同工以及小组长准时参加。曼妙琴声曼陀林联合音乐会由虹桥曼陀林乐团与 YMCA 曼陀林乐团合办，时间在9月16星期日4:30到6:00，于文化中心旁的假日广场演出，欢迎各位弟兄姐妹前往欣赏，让我们欣赏曼妙的琴声，度过美好的周日下午时光。接下来是关于天桥教会代祷团的训练课程的相关报道。促使教会健康和成长的因素中，最重要的基础就是祷告，火热的属灵根基就是代祷的能力。这次代祷的课程内容有以下6主题：1、蒙召成为代祷者；2、圣经中的代祷；3、代祷与属灵征战；4、蛮有能力的代祷；5、代祷与世界福音化；6、代祷的教导与操练。时间是9月13号、20号、27号，周四晚上7:30，地点是在天桥教会的比身1楼。上课前必须看完指定的经文，详细的内容请看周报的文字消息报告。青年牧区热门音乐社即将开课喽！为了配合程度的分别，我们做了以下些许的调整：吉他班由知名录音室乐手东升老师上课，时间是星期天的下午1点。地点在儿童牧区幼幼班教室，不会弹吉他也可以报名。每堂课1小时，2个月一起，费用800元，请自备吉他。爵士鼓初阶班由青年牧区年轻帅气的实力乐手以翔老师为大家上课，时间是每周4的晚上6:00到7:00。进阶班由实力坚强的台南鼓王小叶老师为大家上课，时间是每周4晚上7:00到8:30。地点在天桥教会的大礼拜堂，2个月一期，费用1600元。以上2班皆需自备鼓棒、打点板、节拍器。报名至9月9号这个星期天为止。报名请洽青年牧区吕佩珊 Ruby 老师。大家好，我是立恒。青年牧区有一个梦想，我们希望转化这世代的年轻人。这世代的年轻人从混乱的价值观、复杂的两性交往关系当中，我们希望让他们成为一个认识真爱、认识纯洁的一个全新的世代。iPure 爱纯洁的系列活动，我们希望可以透过各样创意的事工，吸引年轻人认识真爱、认识真理，回到教会里面。由青年牧区主办的 iPure 系列活动爱纯洁系列活动即将开始咯。在 iPure 系列活动当中，我们有演讲、讲座、才艺学习、暖身派对、白色圣诞节派对、艺人表演、为真理而走活动，希望可以透过这一系列的活动成为传福音的好帮手，并且引导这世代年轻人认同真爱与纯洁的正确价值观。在9月21号、9月22号当中，我们邀请到金石堂畅销书籍排行榜冠军《亲爱的公主》作家张蒙恩牧师为我们举办两性讲座。在9月22号，我们举办 iPure 暖身派对，派对中邀请林仁一传道、Incredible 舞团、天桥爱舞团、台南女中热舞社、知名饶舌歌手一辉、DJ 立恒等人表演，希望可以透过轻松的舞会方式，邀请你的同学、朋友、邻居来参加这一个 iPure 的暖身派对。为了支持 iPure 的精神，以白色象征纯洁，请穿着白色主题衣服进场。来自灵魂深处的声音爵士音乐会，由82岁的本土爵士国宝级乐师林彦川老师领衔演出。林彦川老师在光复时期与知名作曲家杨三郎先生合作，并大受推崇。在9月16号星期日的下午2:30，于马可楼演艺厅演出。来自灵魂深处的声音爵士音乐会，票价250元，包含下午茶与点心。售票请洽两厅院售票系统，或是马可楼演艺厅李世纯老师。幼儿打击乐课程开始招生喽！
课程内容包含说说唱唱、敲敲打打、肢体律动、音感训练、音乐欣赏以及音乐游戏。招收的对象为四足岁至六足岁幼儿，升小一的小朋友也可以来上课哦。费用为2500元，共十堂课。上课的时间至11月底，每周六下午的4点到5点。指导老师由小朋友最喜欢的郑一田甜甜老师来为小朋友上课。报名详情请洽汪丽金干事。以上就是本周的消息报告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来欢迎我们最敬爱的大家长林宪平牧师。